蔚蓝蔚蓝的绿色，趴在那里都会热，河流河流的蓝色，不知道在唱什么。这位就是察尔汗盐湖了，是比察卡盐湖大五六十倍的盐湖，世界上最大的盐湖。这个翠绿的颜色好好看，就跟翡翠一样。这些就是盐的结晶。他说这里面是氯化钠，所以它是绿色的。然后这种绿色跟蓝天这种蓝色映衬起来，哇，真的超好看。不过它这个是有毒的卤水，就里面有氯化钠什么的。这是盐堆。它的手感特别像那种绿豆糕的质感，超级酥酥，一点都不黏腻，而且好细腻啊！天哪，就像膏状一样，它其实是粉，就一颗一颗的。去朋友那做客，送本喜欢的小说，蔚蓝蔚蓝的绿色。趴在那里都会热，河流河流的蓝色，不知道在唱什么。蔚蓝蔚蓝的绿色，换了心情也活着，这不行那也不可，严肃的和我装。还是晒太阳好了。这个就是所谓的水上钢琴，实际看是这样的，网上看的网图超好看。邻居生的小孩想他，日子过得不快不大，有时候乱说话不好，但多次生活也是随便说说，其实我热爱游泳。蔚蓝蔚蓝的绿色，趴在那里都会热，河流河流的蓝色，不知道在唱什么。蔚蓝蔚蓝的绿色，换了心情也活着，这着不行那也不困，严肃的和我装，还是晒太阳好了。喝的那个水就是来自这里的，哇，好像那种画呀，这个颜色，因为现在刚好是夕阳阶段。哇，腿和牦牛肉，这真的是一大坨，吃完了一个，两个之后又点了一个，哈哈，大口吃肉。哦，这是一个牛的表情，你说啥？这家店
超好吃，然后还送了一个奶贝，因为今天早上还说想吃奶贝来着，然后老板就说看我们吃的很欢，然后就送了我们一个，超级幸运，嘿嘿。哇，这个彩霞太美了，肉眼看是粉的，这个看是橘的。